资讯月呢，昨天是热闹落幕了。根据呢电脑工会的统计呢，光是昨天一天就涌入了16万人次，创下当日进场人次的新高。那么酒店的展期呢，一共吸引大概是95万人次，高于去年的91万人次，也创下了史上新高。品牌厂呢是纷纷公布销售佳绩，例如来看到华硕的平价 Windows 8变形笔电其实最受欢迎，带动了华硕业绩突破了2亿元。宏基的平板销售呢，也比去年的成长一口气翻升了数倍，今年的展期总销量比去年增长了10%。Model 劲歌热舞，巅峰时间每一个摊位几乎摊摊爆满。台北资讯月买气抢抢棍，酒店展期吸引高达95万人次，不但高于去年的91万人次，创下史上新高。平板、变形笔电、大尺寸手机、数位相机，依旧是提代率最高的产品。至少要比去年的那个买气呢，增加20%的这个销售。品牌大厂可以说是大赢家，华硕展期的整体业绩突破2亿元，宏基平板销售更比去年成长好几倍，联想今年买气成长超过30%，微星、佳能也有20%以上。买硬碟就有机会还台哦！你没有听错，买行动硬碟还可以抽私人环岛行程大奖。资讯展促销方案一家比一家还要大，也为主要代工厂营运增添动力。人保目标笔电出货量将比上一季持平或小幅成长，广达预期本季笔电出货渴望个位数成长，平板电脑出货也将进入高峰。资讯月紧接着将在台中、台南、高雄等地登场，延续这一波热卖商机。东森新闻总报道。